还到怀里来，哎呦，性格好的看着就舒服。哦呦呦呦，就是说求安慰。你看 ，Hello， 洗澡吗？是的，洗个澡，我晚点过来接，帮我放点猫砂，因为我怕它窝屎窝尿。不凶吧？不凶，乖得很。最近我喜欢洗一些比较乖的猫，因为凶起来吧太可怕了，一看就是好猫，布偶猫。我们应该是仙女猫，并不是那种大牙无爪的。就开始洗你了，哟，你看倒下了，你看到没有？其他的猫这，多洗这种咱们有情绪价值的好不好？给了你我的手，哪一道疤不是那猫咪抓的？被凶猫伤透心，真好。哎呦，漂亮！不是，你就是说什么呢？这个猫它一旦给你，你看，它到怀里来，哎呦，性格好的看着就舒服。给你好好洗个澡好不好？你洗完以后肯定就漂亮，好不好？哦，怪不得让我们给它放点猫砂呢，长毛还是会粘点东西的。我给你洗澡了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洗澡好不好？虽然他也没同意，但是我要为了挣钱。好了啊，好了，不想剪指甲是不是？好了啊，剪完了，不想剪你就有不想剪的态度，对不对？你把脚给收回去，你别跟那整就给你来个怎么啦？亲一下。我有口臭吗？哦呦，不想洗耳朵。哎，这怎么？它这个毛怎么摁两下都掉了？对，还有痂呢。它可能耳朵有耳螨，然后导致它很痒，然后它去抓它的这个耳背，然后长时间等于说是它没有，等于说是很稀少的，等于说是那个没有掉。但是现在为什么会掉呢？第一，我碰到了以后，它把那个上面那个痂可能就拿掉了，它就掉了，是这个原因啊，兄弟们，都是东西，你学好不好？你看，这里面弄出来的。其实这只也有，你看我现在刚才还没有那个，你看这边已经有痂了，看到没有？所以刚才就是这样子。如果我这个时间再一捏的话，它这里毛可能也没了。那没会，它会长起来的啊。哦，别动。哦哟，哦，这叫什么？我不弄，就是说求安慰。你看，像这种猫它能哄得听，你看是吧？哎呦。哦，好了。哦，乖，这个时候想着来抱我了，再抱一下我就不给你洗了，好不好？来，再抱一下就不给你洗。所以说它抱不了，还得洗。这只猫应该是没有绝育的，你看还有尾巴，好好处理一下吧。我跟你讲，你别看我们小小的一个洗护啊，从洗护中就能看出很多毛病，很多问题来。我的妈！你看它这个有尾巴，这个油的，哇，这油的，你看都已经毛囊炎了。好了，要洗的啊。好了，好，一股味儿，长得好看，清洁不到位。舒服安逸，它应该是猫砂就吸团性不够快，然后导致等于说粘到身上啊或者干嘛氧化了，它洗出来都是黄的。我对这份工作其实是蛮向往、蛮以往的，就是说每一只脏脏的宠物啊，洗完以后变得非常干净，每一个毛发根分明的洗完出去以后，对我自己就是蛮有成就感。然后洗着吧，发现性子变了，就那些凶的你没有办法的洗得很极致，那凶的猫到底配不配？养毛精华，打开毛鳞片的同时要给它闭合毛鳞片，然后打开的时候给它养毛精华注入进去。好嘛，洗的好不好，烘干机都能出来，都是毛很顺的。
看到没有？好的洗护，烘干箱出来那都是根根分明的。哎。好。哎呦，你知道洗完了是吧？真是。好了啊，你主人晚点过来接你，放到猫砂桶里去。哎呀，散会。